往下面看，下面看一下，现在下面。呜、哦，刚好卡住，哇，你这弹走。好有趣、啊，好聪明。那如果你设的陷阱有抓到那个啊，别的猎人会给他偷走了。你要把它拿走。像以前那一老一辈的都不敢乱拿，不敢乱拿。现在的看到就拿，真的要看到就拿。老一辈的看到不是自己设的陷阱，陷阱上面的东西，